好，现在我们说坡函数一般我们用这样子表示，这种坡我们称它叫做什么坡呢？叫做行进坡 traveling wave。 你看这个坡啊，这是不同时刻啊，这是不同时刻，嘿，就说它起初在这里，等一下经过 delta t 秒就跑到这里来了，再经过 delta t 秒就是这一组，再经过 delta t 秒就是这一组。所以你看到这个坡峰啊，其实它不是这样一组一组，你看到这个坡峰呢，它就是从这里移过来，不一定要看坡峰，我看坡谷也是移过来了，也是往这边跑了啊。我看任何一点都是一样，不过呢只有看坡峰跟坡谷呢我们才看得出来，对不对啊？一个绳子在跑的时候最清楚的就是坡峰那一点跟坡谷那一点，从这里到这里要经过一段时间叫 VT 啊 VT。 好，现在我们来看看为什么这个叫做 traveling wave。 我们把这个象角写出来，比如说你老是看这一点，老是看这个坡，这坡在行进哦，我不看这一点也不看这一点，就看这一点，这一点正好是什么，对，这个是起初这一点的话，这就是它的二分之一拍，对不对？如果它跑到这个地方来就是二分之三拍啊，跑到这里来就是二分之五拍啊，所以我看的这个老是这个位置啊，那就是我看它永远是这个值，因为你只要这个值都一样哈， n 等于0就是二分之派， n 等于1就是二分之三派等等哈。好，坡谷的位置呢，我就是看二分之 2n 加1乘上二分之三派啊，坡谷的位置，嘿， 0 的话是二分之三派，我刚刚大概讲错了，这个是二分之派，这个二分之五派，这个二分之七派，这个才是二分之三派哈。好，那么我眼睛只看这个，或者我眼睛只看这个，但是这个坡里面呢、啊，你看到这个位置 x 在跑，随着时间在变大，时间在行进呢、啊、x 也变大。但是这个是个常数啊，这是个常数啊，啊，这个变大，这个也变大，好，那么都是时间的函数，那么我就把这个对 x 来微分一次，啊，对时间来微分一次，啊，比如说我拿这个对时间微分一次，一微分呢，啊，它就变成 k。我们拿加的，先用加的来做好了啊。如果这个是加 omega t 的话，啊，主要就加跟减不一样啊。加 omega t 的话，啊，这剩下 k， 这个变成 k dx over dt， 这个就变成 omega， 这个就是零了，这个也是零了。所以说，dx over dt 就是 v。这个那等于0的话呢，那就表示 dx over dt 要等于什么，等于 omega over k 等于哈，我这个是不是写错了，等于 OV OK， 我应该先讲这个负的话，这个没错啊，负的这个负的话呢，这个微分它就变成正的Omega over k dx over dt， 你看这个一微分 dx over dt 减掉 Omega 等于零啊，那么 v 就等于 Omega over k， 如果你用正的话呢，这里就变成负的，所以啊，这里就表示说你用这种函数表示的坡，它是一种行进坡。如果这里说是用负 Omega t 的话呢，它的行进方向是正 x 的方向，这是正的。如果你用的是正 omega t kx 加 omega t 减 phi，
微分以后就变成负的啊，这个波是往这方向行进的啊，所以以后要注意 KX 减 Omega T 后面有加派减派都没关系，这个波是向正 X 方向行进，如果这里是加 Omega T 的话呢，这个波是向 X 的负方向行进啊，所以你要用熟了的话呢，就可以记得很清楚啊，记得很清楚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个例题啊，看一个例题。我们前面所讲的东西，我们现在用个例题来看。如果有一个正弦的行进波，频率是500个赫兹，波速呢是每秒300个 meters， 波速 v 等于这个。让你写出这个正弦行进波的表示式，就是波函数，把它波函数写出来，然后就问 Part B， 问在介质中波在两个位置的相差是这么大的时候，这两个位置的距离是多少啊？介质中波通过某质点的时候，在1.0 millisecond 的时间里面，它相位增加或者减少多少啊？就是我们现在来看，你第一个要看这个行进波的表示式嘛。那我们就假设这个波是这个样子的表示式，假设这个是负的啊，向正方向行进的。好，那么我们已知F 是等于500个 Hz， 波速是这个，波速是这个。那你现在要把这个写出来呢？啊，那当然 ，Ym 这个可以任意值没有关系，你留在这里没有关系。Phi 我们也留了也没有关系，但是你 K 跟 Omega 一定要知道 ，K 跟 Omega 一定要知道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是说它的 lambda 是这个式子很出名啊， v 等于 f 乘 lambda 啊， v 知道啊， frequency 知道啊，那我们可以把 lambda 求出来啊， lambda 求出来以后呢，你就可以求 k 啊，对不对啊，所以 k 就知道了。你怎么知道 omega 呢？ omega 等于 2πf， 这个就知道了。那我们把 K 跟 Omega 跟 K 带到这个里头去啊，所以这个波行进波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来表示 OK 啊，用这个方法来表示。好，现在我们看，如果这个波行进 Delta X 的距离相位增加三分之派，那就是 XY 等于 X 加 Delta XT 的时候啊，那我们可以把原来的波啊写成这个样子啊，那个 phi 啊，后面那个 phi 两个 phi 都消掉，你把它写上去也没关系啊，啊你不写也没关系，因为最后两个你要比较嘛，两个减一减都减掉了啊。那么我们现在可以把这个啊 kx 等等 kx。OK， 这个 phi 照这么写的话，这个 phi 还是要写出来哈。我这个可能写的时候有点写错了。在这个的时候，这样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这个 sin kx 加 delta x 啊 ，delta x 其实啊。就说你原来是 x 加上原来的，应该要把原来的波写出来，这是后来的波哈、啊。原来的波它是 ym sin kx 减 omega t 加 phi， 对不对啊？加 phi 或减 phi 都可以啊，加 phi。好，那么我们后来就把这个啊，把它写成这个样子。把这个 x kx 跟 phi
合并起来啊，把 k 提出来，那 x 就变成啊，这应该用加的啊，用加的好了，用加的啊，哈，应该是加的哈，因为我们后来是凡是加的嘛，啊，所以 x 呢，那个 x 就等于这一项，等于这一项，好，等于这一项，那么我们知道它这个增加的这个 phi 是三分之派，相位增加三分之派，然后呢，它的 k 值啊，三点变得好 x 等于这个怎么回事？当中我没有写出来，那我回过去看看，回过去看看 ，k 在这里哈、啊、，k 在这里。k 在这里，原来是减 phi 的哈，原来是减 phi，OK，、okay? 原来是减 phi， 原来是减 phi 啊，这里是原来是减，后面是减 phi 的哈，我比较记得加 phi 去了啊，减 phi， 嗯，好，那么根据我们前面的一个，所以这个要把那个图拿过来才行啊，啊，它这个减 phi， 那它就增加了一个，它就说你 C 波是原来的波嘛， A 波是后来的增加一个，就是说它 Phi 有改变的波嘛，对不对？它的 X 就是增加一个这么大，增加一个这么大。啊，如果现实中某一点的相位经过 Delta T 秒，等于 Delta T 等于 1.0 个 millisecond， 1.0 个 millisecond， 就是说这个时间呢是经过1.0 个 millisecond， 那么我们就把这个式子呢啊，就等于说是 t 加上一个 delta t， 这个定加 delta t， 那么就相当于啊，这个 y 呢，相当于这个函数就变成这样子，就是我们刚刚那个图上面哈、啊，图上面就是这个样子了啊，图上面啊 ，phi over 加上 omega 哈、啊。我看看这个要把它变一下啊。我们看这个啊，就说你时间差一秒的话呢，这是原来的波，原来的波，后来在这里，那就落后一个这么多啊，落后一个这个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把这个落后一个这个，那就是 delta t 呢要等于这个东西，落后一个这么大的，就 delta t 相当于这个。好，那么我们从这里就可以求出来啊。Phi 等于 Omega 乘 Delta T 就等于 Pi 个 Radian， 那就表示说你这个波是后来跑到这里来了啊，那就等于后来啊，经过一秒钟，就是说增加一秒钟的时候啊，增加一秒钟，它的相差呢就是 Pi 个 Radians 啊，那相差就有一个啊，它的相差就是一个派的弧度啊。好，那么上面这个例题你回去啊再仔细把它看一看，因为它这个两个图要放在一起看哈、啊、你看讲义比较清楚 ,OK。好，现在我们要看这个波动方程啊 ,wave equation。波动方程就是我们这个波啊，可以把它写成一个微分方程，就说这个微分方程里头 y 它又是 x 的函数又是时间 t 的函数啊，那你怎么把它写出，这是原来这个函数了， y 本来就是 x 跟 t 的函数了，那么它是怎么样的一个微分方程呢啊，那么我们可以从这里来看，比如说这个波它横向振动的速度，横向振动的速度跟加速度就是这么表示，横向的速度就是 partial y over partial t， 它不是行进速度啊，它是这个，比如说绳子的话呢，横波它是这样子震荡，行进是这个方向啊，它这个方向是 y 啊，这个方向的震荡速度就等于 partial y over partial t，把这个对于时间来做微分。好，那么时点横向的振动速度呢的加速度呢，就是把这个 VU 再对 T 做微分，
这个再微分一次就变成这样子啊。然后我们又把这个式子啊对 x 做两次微分 partial y over partial x， 然后再来 partial 平方 y over partial x 平方等于这个，那么这两个啊，那么我们就发现你现在把啊把这两个这个式子跟这个式子比一比，就是这两个式子比一比就等于 v 平方啊。那于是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式子写成这样子， partial 平方 y over partial t 平方要等于 v 平方乘上 partial 平方 y over partial x 平方，那这个就是什么 wave equation 啊，就是 wave equation， OK。以上就是 wave 这个 wave 方程，就称它叫做波动方程，波动方程。好，现在我们要看横波的行进速率，横波它在跑的时候，我们刚刚说那个绳子有一个这样子震荡的时候呢，比如产生一个 pulse， 它就会往这边等速前进。那么这个速度这个速率到底怎么算出来， OK。 好，我们说波的行进速度与介质的本质，比如说它的密度、质量密度、弹性系数等等都有关系啊，都有关系啊。好，现在我们拿一条绳子来看，比如说我们这条弯曲的这一条哈，是代表什么呢？代表这个绳子产生的一个 pulse， 很小很小的一个 disturbance 哈，一个小小的扰动，小小的扰动。比如说你这一条绳子是这样子的，你产生这个扰动以后啊，这个扰动的本身站在我们这个惯性坐标，我比如说你们看这个东西怎么跑，是这个 pulse 往这边跑，对不对？Pulse 往这边跑，绳子的质量还是绳子不动，就是这个 Pulse 往这边跑。那现在我们为了要用这个牛顿力学来做一些计算，那我们就假设一个坐标啊，新设一个坐标。这个坐标是什么呢？就是说我们把这个坐标啊设在这个 pulse 的中间，哎，设在这个 pulse 的中间，坐标原点设在这里，坐标原点啊，比如说你人始终在这里，当这个 pulse 往这边走的时候呢，你不会发现 pulse 往这边走，你只看到什么？看到绳子往这边走，对不对？好像你坐在车子里面，路上的人是看着你这个车子在跑，那你在车子里头不是啊，车子里是看到路上的人往后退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取一段的长度基数，比如说这一段是它的 pulse， 那么我们取的很短很短的这一段 delta l， 因为这个有够短，非常非常小，我们就把这一段呢，可以当作是一个圆周的一部分啊，这个圆的半径是 r， 当作这个圆周的一部分，嘿，啊，我们就看这一段的跑，这一段的这个绳子哈，这一段的长度基数啊，它的这个受力状况，然后跟依据牛顿第二定律它应该做什么样的运动。好，那么我们说假定这一段 delta L 的长度质量是 delta M， 它受了，因为它在这个地方啊，你看它这个是圆周的一部分啊，所以它在这里跑，它做的是什么运动？圆周运动，圆周运动，所以它有一个向心加速度，向心加速度。
那么他为什么会做圆周运动呢？啊，那他一定要有一个向心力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就说他的向心力等于质量乘上向心加速度。好，那么现在我们要问，向心力是什么？它只有张力啊，这个是它的张力啊，这一边切线下来，这一关切线下来就是两个张力 S 啊，张力啊，张力是往这边，你这里画一个水平，这有个角啊，角 theta 角，那么 theta 角就是等于这个角啊啊，S 乘上 sin theta 就是往这边的量啊，所以它是两倍的。因为这边也受 S， 这边也受 S， 所以是两倍的 S 三 theta， 这就是它的向心力。因为这个 theta 很小很小，所以我们可以把三 theta 马马虎虎看成 theta， 就是二 S 乘 theta， 那等于 S 啊 ，S 乘上二 theta， 二 theta 就是这个角啊，就是这个这边 theta， 这边 theta 这个角啊，啊，这个角正好等于半径。啊，这个角就 delta L 是等于半径乘二 theta 啊，半径乘二 theta 等于 delta L， 因此二 theta 呢就等于 delta L 被 r 除啊，被 r 除，所以向心力啊，向心力我们首先看啊，它是因是来自这里。是来自张力、okay? 好，然后我们看右端 Delta M 乘 AM， Delta M 就是这一段的质量，这一段质量就等于它的长度基数质量基质量密度，这是质量密度，就是单位长度有多少公斤的质量乘上这个长度，就是等于 Delta M、啊、这个 mu 就是等于质量密度。AN 呢，向心力是圆周运动的向心力啊 ,V 平方 over R, 啊，然后带到这个式子里边去，这个带到这一边啊 ,OK, 啊，这个带到这一边。我们就得这个量要等于这个量。这个里头啊，我们就可以把 V,R 约掉了 ,delta L 也约掉了，所以 V 就等于根号 S over mu, 所以横波的传播速度啊等于什么呢？等于横波的速度跟什么有关呢？跟这个绳子，比如说神波好了，跟它的张力的平方根成正比，跟它的质量密度的平方根成反比，质量密度的平方根成反比，这个很重要，要记起来哈。这个单位当然是 meter per second 啊，啊，这个就是说，波的速率与绳子的张力的平方根成正比，与绳子质量密度 mu 的平方根成反比。好，现在我们底下来做一个例题。一条绷紧的细弦，质量密度是这个，要注意它的单位哦，啊，我们用的是公斤 per meter， 它用的是克 per meter， 要真的要转换哈。弦上波的行进速率是每秒80公分。在这个位置 X 等于10公分的位置啊，它的位移是这个函数，位移是这个函数，这10公这个 KXX 等于10公分 啊，那么位置是这个啊，这函数是这个，现在求波的频率、波长、波速、细弦的张力。好，你要求这个的话，我们首先呢，比如说你要求波的频率啊、
波长啊，波速啊，你一定要把这个波函数求出来，因为波函数求出来，你才知道它的波速是什么嘛。波速知道就知道波长了嘛，对不对？啊，还有频率是什么，你就知道嘛。好，那么我们就假设它是这个式子，就跟当这个式子里头的 x 等于10公分的时候，它会变成这个样子啊。当 x 等于10公分的时候，它会变成这个样子啊。所以我们就把10公分带进来，10公分带进来啊，它就是这个式子啊。现在我们两个做一个比较，做一个比较，你看这个跟这个一比哈，这个跟里头这个都没关系了，所以它的振幅就是5 cm， 角频率就是 t 前面的这个系数 4.0 个 radians per second。 好，那现在频率是多少？你知道角频率了，就可以把频率求出来啊，对不对？ omega over 2pi 是 0.64 个 hertz， 波长呢 v over f 啊，波长，因为你知道啊，你现在等等我看看，他知道速率嘛，速率知道了，频率又知道，那么我们用这个 lambda 乘 f 等于 v 这个式子，你就可以把 lambda 求出来，是125个公分啊。波速呢，波速 k 是等于 2pi over lambda， 有了这个以后就求波速就没有问题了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要求任意位置的波函数是什么，这就是它啊。我们 k 已经求出来了，带进去哦，Omega 有了，对不对？这个 amplitude 也有了，就是这个不知道啊，这个不知道啊。那我们又再一次把10 cm 带到这里来，再用10 cm 带，就变成这样子。那么根据这个式子 ，x 在10公分的时候是它，可是我们的题目告诉我们，在10公分的地方是这个样子。所以这两个一比较啊，就说这个啊要等于这个式子，这个像要等于这个像，因为这边是一样的，从这里我们就可以解出来，这个 t 约掉了啊， phi 就等于负的 0.5 个，这应该有个 radians 啊，这有个 radians， 这个 0.5 后面要加个 radians， 奇怪怎么我明明又改过来，怎么没有出来。好，所以波函数你就把这个求出来了，这个求出来，这个也求出来了，带进去啊。然后最后我们要问这个波速啊，他要求他的张力是多少。我们知道他的速度跟张力的关系是这个横波的速度，那我们就可以求张力等于 mu 乘 v 平方， mu 知道了嘛， v 啊也知道了嘛，乘一乘就出来了啊。好，这个就是一个例题啊。以下我们要介绍横波的功率与强度。我们知道波做什么用啊，我们单单看它速度跑多快啊，形状是什么，那没有意思啊。啊，波是用来传播能量的，传播能量。啊，那么单位时间能够传多少能量，这是我们很介意的，我们很有兴趣的。那这叫做波的功率。还有波，一个波它有强跟弱，它的强度怎么个定义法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就假设一个理想的状态，忽略所有的阻力，就是神波在震荡的时候啊，什么空气阻力啦，什么
里头分子的这个摩擦力我们都不管，假设都没有，那么在一个波长范围里头的指点的振动的位能跟动能完全一模一样，因为他做的是什么运动？简谐运动。你看他那个式子啊，就是一个简谐运动的式子，简谐运动啊，所以一个波长里面呢、它各指点的动能不一样，各指点的位能也不一样啊。但是整体算起来呢，就是说啊，它振动的位能，整个的位能跟整个的动能啊，应该是完全一样的啊。好，那么我们再利用简谐运动里面的一个特点，指点的最大动能等于最大位能，也等于任意时刻的基建能啊。我们用这个来看，假设行进波的波函数是这个，我们现在就不要管 phi 了啊，我们就假设 phi 是零了、就是这个。好，我们取一段长度基数，这个波，比如说这个神波，我取一段长度基数 delta x 啊，在 delta x 里面呢，那么这个 delta x 这个长度的这个绳子啊，它的动能是什么？就是等于二分之一这个长度的质量 delta m 乘上 u 平方 ，u 不是 v 哦 ，u 就是横向振动的速度平方啊、它是等于这个啊。OK， 好，假如这个很小很小很小 delta x limit delta x 可以当 x approaches zero 的话，它可以变成 dx 啊。那这个时候我们的 delta ek 呢？就是这个小小的动能基数啊，就变成 dek 啊，就是二分之一这个啊，这个表达变成 dx 啊，它就可以变成这个样子。因为 y 是这个 dy over dt 呢，你就把 omega 乘出来，这个变 cosine， 平方一下就变成这样子啊。那这个就是在 dx 长度里面它的动能。它动能跟这个有关了 ，x 有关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要积分的，因为这个要积一个波长，因为我们这个是取一个波长来看的。cos 平方不好积分，我们把它变成负角啊 ，cos 二分之一 kx 减 omega t k 等于二分之一 ，cos 二 kx 减 omega t 加一。把它带到这个里头去啊，那么 dex 呢就变成这个数字，变成这样啊，你要注意啊，这个是背角啊，这个背角。好，那么这个一个波长，一个波长长度的旋中，它的 ek 就等于刚刚那个值的积分啊，对 x 做积分零到 lambda。 好，这里要注意哈，我等等会这个会写在这里，就是说 cosine 的背角或者是 sine 的背角啊，你看 sine 的背角整背角哈，就是 nc 的，这个是背角 ok， cosine nc 的 dc 的从零积到二派，这个积分一定是零，你们去记看看啊，一定是零 ,ok? 因为 sin cosine 它是一个对称的函数嘛，正多少负就是多少嘛啊，这一定是零。好，所以这个积分的时候啊，这一项就是零了。你可以把这个地方当作是啊，你这里除一个 k， 这个乘一个 k 啊，这个就是零了啊 ，OK， 好，那么这个积分呢就是零了，这个积分就是零，那剩下这个积分，那就是把这个积分，它是零到 x lambda 就是乘 lambda， 就等于这个值乘一个 lambda。同理，一个波长长度中的总位能也一样，
因为总位能等于总动能啊。好，那么总机械能呢，就是这两个之和，这两个加起来就等于这个啊。所以这个是总机械能，它传播能量的平均功率，就是平均功率就是 delta E over delta T， 就是 delta T 秒里头传了多少能量。那我们是看一个周期了，一个周期传的总能量是这么多，一个周期的长度，时间长度这么大，你就把这个量啊除上 T， 嘿，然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啊 T 就是 F，T 分之一就是 F，F 乘 lambda 就是 V 了啊。那我们可以把这个，又这个就是把 omega 变成二派 F 啊，这个式子就变成这样子。你可以用这个表示，也可以用这个表示，这就是平均功率。像这个式子就显示啊，正弦波传送的功率与频率的平方，频率的平方成正比，与振幅的平方成正比。比如说你拿一条绳子，我要把这个功率传过去啊，你甩得越快，那传播的当然单位时间传播的能量越大嘛，啊，你越快就是频率越大嘛，跟频率的平方成正比。还有我甩得越用力，我的 amplitude 越大，那么当然我要用的能量就越大，对不对啊？好，那么这就是能量的平均功率哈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先介绍到这里好了，下一次我们就讲波的强度啊。好，我们下课。